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涛哥，一个把电影当故事讲的电影解说。今天涛哥给大家带来的是泰国恐怖电影《灵魂密码》。故事开始，泰国调查局正在监视一个犯罪团伙，而作为负责人的男主在监视器里看到了一个被绑架的少女，调查局的抓捕计划因此被打乱。随后派出了男主前去营救人质，结果一无所获。不久后，警方在荒郊野外发现了一具死去多时的少女尸体。由于抓捕任务失败，男主只好先停止调查，转而去负责查出无名少女尸体案件的真相。为此，调查局还特意派了女主和另外两名男同事和男主搭档。在尸检的过程中，查案小组在尸体上发现了一根布条，布条上残留着模糊不清的图腾图案。接着，助手试图用电脑技术还原图案，然而却无一例外的失败了。眼看唯一的线索又要断了，男主正在苦恼时，身边忽然发生灵异事件，死去的少女似乎在指引着真相。有了少女的提示，男主很快拼凑出了图腾图案。随后男主开始大面积的搜索关于图腾的资料，然后顺藤摸瓜来到了一个应招女的店面，查出了少女生前似乎和卖淫集团有联系，并发现每个女孩的身上都有一个相同的图腾刺青。接着男主来到了少女生前的住所，当男主踏进大楼的那一刻，怪事儿发生了，一串血脚印一路跟着男主进了房间。接着房间里怪声四起，灯光忽闪忽灭，桌子上的八音盒也自动的转了起来。此时一阵狂风刮过，男主顺着风向在房间里找到了一部手机，手机里是某个权势人物作为嫖客那个啥的自拍视频。利用这些视频，嫖客威胁应招女们向外保密自己嫖娼的事情。之后男主又辗转找到了少女生前的男友，但是男友却表示自己在少女做应招女后就提出了分手，所以并不了解少女死亡事情的始末。由于嫖客手机里的影片曾被少女偷取，所以嫖客有了足够的杀人动机，成为了杀害少女最大的嫌疑人。面对男主的质问，嫖客态度嚣张，拒不承认自己参与了谋杀。于是男主使用了测谎仪对嫖客进行了测试，本以为此举可以顺利地侦破嫖客的谎言，没想到却反而帮助嫖客摆脱了谋杀嫌疑。男主再一次陷入了案件的瓶颈，女主上前安慰并告诉男主，有时直觉会比客观事实更可靠。以前的警察办案甚至会有受害者的灵魂在暗中指引，但是男主并不怎么相信这些神神鬼鬼的事情，于是开始反驳女主。结果这时突然阴风四起，灯光熄灭，女主此时发现只要男主一说嫖客是凶手，周围就会有超自然的现象出现。于是女主下意识地认为少女的鬼魂正试图传达某种信息，但最后由于缺少证据，嫖客被无罪释放，案件再次陷入了僵局。男主在警局里苦思冥想，却始终无果。这时桌子上的饮料突然被打翻，一张照片自动从文件夹里滑了出来，男主注意到了照片背景上的车牌号，随即迅速命令手下查出车牌号的车主资料。调查结果显示，车主正是死去的少女。很快男女主找到了少女被遗弃在路边的车辆，女主也在车上检测到了少女的血迹。而另一边，男友正准备收拾东西跑路，结果室内升起了阴风，装载着少女尸体的箱子上前堵住了男友，男友被吓了一跳，回过神来却发现什么也没有。接着男友在奖杯里摸出了少女的头发，然后被转移来到了太平间。在幻象中，男友看到了少女的尸体，而奖杯底座锋利的边缘刚好和少女额头的伤口吻合，男友被吓得连连后退。结果现实中的男友正身处大街，一辆车突然开了过来，将男友撞倒在了地上。与此同时，男主一行人也在男友的家里找到了少女被害的证据。接着男主接到电话，得知男友正在医院，结果正在男主准备实行逮捕时，男友却先一步抢车逃走了。于是两人展开了疯狂的飙车追赶，中途少女的鬼魂现身在男友的车后座，并控制车辆将其带到了男友谋杀少女的现场。男友将死去的少女绑住双手放到了箱子里，之后男友晕倒在了路边，并被一个女明星救起，并成为了其经纪人。因为过度刺激，醒来后的男友丧失了杀害少女的记忆，
接着男友找到了女明星，向其索要真相，而女明星也告诉男友，男友就是杀了少女的凶手。男友无法接受事实，丧失了理智，掐住了女明星。在不断挣扎中，少女的鬼魂将地上的刀移了过来，女明星成功的拿到刀，捅伤了男友。原来女明星在成名前也是个应招女，并抢走了少女的男友。少女用偷来的卖淫影片威胁女明星让出男友，在两人的争执过程中，女明星失控捅死了少女。这时男友赶到帮女明星处理了尸体，并在之后为了自己的前途选择了隐瞒少女被杀的真相。接着画面回到了现实，男友试图将女明星灭口，关键时刻男主带人赶到，开枪打死了男友，男友被击落水池，那条绑住少女双手的布条游了过来，带走了男友。电影的最后，女明星也没有逃过法律的制裁，现场的指纹暴露了一切，男主逮捕了女明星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解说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给涛哥点赞和转发，如果你有想看的电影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涛哥。最后当然也别忘了点个关注，涛哥每天为你解说一部恐怖电影。